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TJ 国营电学教室。今天上的是台电第15年电工机械选择题36题到40题。36题有一部 Y 接3项同步发电机，供应3项负载，忽略电输电阻，每项感应电压为250，线电压为240根号3，输出功率最大为15K。问每项同步电抗。这边我们可以带公式。我们把条件带进去，这边要向电压，要注意这边要再除根号3。那说他要的是这个最大角，所以它一定会在90度。那 sin 90度就是等于1。好，所以说这边同步电抗算出来会等于，这边就是用250乘3再乘240，然后再去除以15K 15000，所以这边算出来等于12。答案选 B。37题，当两部同步发电机并联运转时，使频率上升，但不影响这个时功率分配，应进行何种操作？那它要时功率嘛 ，C 跟猪可以先删掉，因为我们讲义中有提到，低磁电流它会影响的是虚功率，那就是 A 跟 B 去选。那转速跟频率它是成正比，所以说它要使频率上升，代表转速也要上升，就是两台一起上升。答案选 A。38题，有关直流串机式电动机，下列叙述何者有误？答案选 C。过载时转矩为一上升抛物线，那抛物线上升只是在这个未饱和区域成立。题目它问过载时，通常都是接近此饱和，所以说转矩跟这个电流应该是成正比，那它应该趋近的是直线，而不是这个抛物线，所以 C 是错误的。39题有一个3项 161K 转 69K 的迪尔塔 Y 接变压器，一次侧的绕组电阻施加电流20安培，得到端电压20伏特，一次侧温度为50。当温度降低至20的时候，问每项的电阻值。好，那这题跟这个电学的计算电阻是很像的，那只是它的这个电阻我们要先算。一开始的电阻就是20伏特去除以电流20会得到1，但因为它是迪尔塔接，它会长这个样子，就说它的等效的阻抗算出来会等于1去并联1加1嘛，所以说这边的话就是1加1这边是2嘛，然后这边相加分之相乘，这边算出来等于 1.5。那这边我们就是用 1.5 去比上 R2， 就等于234.5。为什么是234.5？因为它是同导体。这边就是用这个电阻温度系数去算，一开始是50度，后面变成20度嘛，所以说这个 R2 算出来就是我们答案 ，R2 算出来大约会等于 1.34， 所以答案选猪。40题，在磁通密度保持不变的条件下，将频率提高为原来的2倍。问铁损之中的涡流损变为原来的多少倍？哦，这个频率它跟这个涡流损它是成这个平方正比的关系哦，所以说原来的2倍的平方倍就是4倍，所以答案选猪。